如果您问现如今哪种慢性病人数最多，那非肥胖人群莫属。如果你细心观察，你会发现生活当中你的身边最不缺乏胖子。由于现实生活水平越来越好，人们的运动越来越少，肥胖人群才会越来越多。需要您注意的是，肥胖和多种癌症有着极其密切的关系，甚至是很多癌症的直接诱因。一胖毁所有，其实并不是在吓唬你。关注世界癌症研究基金会发布的数据，33%的癌症发生在肥胖的人群当中。具体看来，肥胖主要容易诱发的癌症分别是胰腺癌、食道癌、结肠癌、肾癌、子宫癌以及乳腺癌。各位在生活中也可以去关注一下自己的腰围，如果男性腰围大于等于85厘米，女性腰围大于等于80厘米，这种情况下可以判断为腰部肥胖。肥胖的人数越来越多，归结原因更多的问题存在于日常大家的饮食方式以及生活方式。想要把自己打造成一个瘦子，请您调整日常行为。一、饮食和运动有平衡。现代人大多吃得多，动得少，此时脂肪一定会趁虚而入，所以每日正常饮食的同时，一定要增加运动的频率以及时间。建议每天尽量快走6000到10000步，速度要达到每10分钟走1000步。每天有适量的负重练习，男性增加器械运动，女性可以选择哑铃操。每周最少一次游泳或者打球，增加微剧烈运动。天气好的时候，可以多选择爬山和骑行。二、食物的选择也很关键，吃同样多的东西，饱腹感是不一样的。比如一餐吃到2500千焦左右的能量，如果你吃的是蛋糕，可能只是2-3块，吃进去根本不需要怎么咀嚼。但如果你将这2500千焦换作是蔬菜、粗杂粮、薯类等食物，估计根本吃不完，而且很快就饱了。但是这样的食物营养价值却更高，同时会更有利于保持健康体重。各位朋友，你的体重达标吗？不妨把自己的腰围写在下方评论区，和大家分享你的身体状况。